这个是山东烟台的粉丝寄来一块缅甸花梨木树瘤干炮台，粉丝说看我们做茶盘非常专业，就寄过来叫我帮他改一个湿泡茶盘，要求保留整体造型和天然的树瘤，盘面简约一层，隐藏式排水要顺畅，做好上环保清漆。好的，话不多说，直接帮他安排。